随着风离开了树，变成花的礼物。那只是你凄惨了旅途，不是结束。时光比预料中来的残酷，爱的越深越匆匆，叫人不得不学会祝福你先走的那一步。这个要写扁，嗯，这个点出来，嗯，好，这样写，这个要写扁啊，嗯，这样，来，嗯，这个给它出来就没有关系了吗？哦，我点这边点密集一点，哦，那个横也要密一点哦，你看它写它整个给它收了一点，哦。
有一天在冰河里相逢快乐，年年都有今日，世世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。看一个人从生命淡出。